恩、浓情、谢礼。在这感恩佳节来临之际，由美国梅拉诺文化演艺、美中华人音乐家协会、海外粤剧联盟共同为大家献上这一台海外粤剧音乐会。因为心底深处的最爱，我们在海外的粤剧姐妹们一直共同努力、共同坚持、共同奉献，共同在海外传播、传承、推广、弘扬我们心爱的粤剧。感恩一切，感恩有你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海外粤剧联盟的王雅妮。在感恩节来临之际，我祝大家感恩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李三小霸王。
也想托你把梦醒，我知你小弟看我开，你把书信交与我，我替你送与那随行人。我不是事情是口信，口信谁来呀？我记在心里。这封口信要当心，我可生于那旁人听，趁我的口，认你的心，那一